们今天讲那个生质能哈，生质能包括一些替代能源这样子，不是替代，就是替代燃料哈。所以首先开宗明义还是讲生质能啊，比如说我上个礼拜三去一间国中跟国中生讲这种事情，那我就也是问他们说什么叫再生能源？哎，我们这边也问过嘛，什么叫再生能源嘛？那但是再生能源大家就很好玩，后来讲到最后是说，哎呦可以再用的，还会再出现的，那什么时候还会再出现？那什么时候会消灭？比如说就讲说太阳会不会消灭？太阳会消灭啊，但是太阳你要那个什么，你要去管它什么时候消灭吗？这个是属于那种定义方面，生质能也要好好定义，为什么呢？这是关乎什么？关乎政府的政策。政府一定要有政策的话，就变成怎么样？就变成说你要定得很清楚，什么东西是可以补助的，什么东西是不能补助的。烧尸体算不算生质能？烧尸体算不算生质能？你如果以科学的眼光，好像也算啊，但是你可以去奖励拿尸体来烧，然后发电嘛，产生燃料，变成燃料嘛，好像又不符合那些东西嘛。所以说，基本上这种定义哈，这种定义就是法律上面的定义，因为要涉及到什么样？涉及到那个补贴。好，我们也有啊，所以我们也要看一下。所以如果你要从事这个行业的时候，你要看一下说我们的所谓生质能是指这些嘛，对不对？所以基本上大部分就是说，你只要你想得到都是生质能。好，这就是一个比较典型的那个生质能作物啊，有些是真的是作物，有些是真的就是一些残渣，比如说玉米、大豆、甘蔗渣，还有垃圾、木块、高粱、柳枝剂。不过这就是主要几种生质作物，你可以看得出来，玉米，南美洲那个地方还有很多地方玉米都是主食，对不对啊？所以大豆当然就是本来就是一个粮食作物，只是说现在用一些油的话更好了这样子。好，所以我们讲说，基本上你可以把它分成几大类。这个是什么？就是我们刚才讲的粮食作物，它可以分成什么样？就是一般的粮食作物，淀粉。刚才我们看的就是这些，还有油脂类，比如说大豆呢，刚才也有看到这些啊，所以可以这两种哈。这两种当然的话，它的用途就不一样啦。一个用途是直接可以萃取一些什么样，用萃取一些把它提炼成一个什么油料；一种东西的话是可以经由发酵把它变成什么？变成酒精啊。这个基本上你的来源不一样，你可能后面的一个做法就不太一样，等一下会讲一下。然后它们的用途也不太一样。那这些的话就是我们比较多的嘛，对不对？一些废弃物啊，还有一些排气物，比如说沼气这个地方，你说养猪业，台湾是比较现阶段还有中小型，但是大规模的养猪业还没有太大，所以说这个沼气也那个啊，其他还有就是这个都市垃圾，大家不要以为就是说弄出来的东西就可以完全烧，不是这样子啊，就好像说你今天提炼出来的，你今天做出来的，你今天做出来的酒精跟别人酒精就是有差啊，所以。做各种燃料有很明确的规格啊，尤其是航空燃料是最难的，所以你要用生质的燃料去做航空燃料，那是有很大规范。到现在为止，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就中国大陆在用，可能他们可能也比较没有那么的严谨，所以说愿意说用一些生质材料来做航空燃料。但在欧美的话，基本上都是非常的什么严格，现在不行。所以说，你做出来的燃料虽然都是什么，都是柴油，你还是要经过很严谨的测试，然后看看说这个东西是不是到达某种规格。所以我们讲说，那生质能为什么是绿色能源？它不是烧出来不是有二氧化碳吗？好，对不对？我们称之为绿色能源的原因是因为什么？它用的二氧化碳是现在已经存在的二氧化碳，经由光合作用，然后产生变成产生能量之后，我们再把它还回去给那个什么空气中。所以呢，你没有净增加现在已存的二氧化碳，所以我们称它为那个绿色能源。那化石燃料是你已经把埋封在地底下不会再出现的二氧化碳拿出来的碳啊，拿出来用啊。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常讲叫什么碳足迹，有没有？